诗篇第四十五篇一节，我的心唱出好的话，我讲起我为着王所做的事，我的子是悯一个人的鼻。二节，你比世间人较好看，在你的嘴满有恩惠，所以神赐福予你，直到永远。三节。大观灵的啊，愿你都派倒伫腰里，大为荣耀甲威严。四节，为着真理、谦卑、公义，伫威严中坐车进前去，无毋得胜。你的正手要显明通行的事，你的钱目真来，写着王的对敌的心，万百姓倒伫你的下面。六节。神啊，你的宝座是永永远远的，你的国权是正直的。七节，你欢喜公义，万分罪恶，所以神就是你的神，用欢喜的油抹你，赢过抹你的同伴。八节，你的衣服拢有蜜药、沉香、玉桂的香味，对唱歌的王宫。有实现的乐器的声音，让你欢喜。九节，有君王的查某囝，在你尊贵妇女的中间，王后用高贵的金装叉，徛在你的正边。十节，查某囝啊，你着听，着想，着按耳孔来听，唔通纪念你的百姓，甲你老爸的家，王就要羡慕你的水。因为伊是你的主，你着敬拜伊。吹落的百姓要来送礼物，百姓中的好野人也要对你求恩。十三节，王的查某囝伫王宫内极其荣华，伊的衣服是用金线绣的。十四节，伊要穿绣花衣服，绣带到王的面前。军队以做伴在摄入，也要受带到你的面前。因要欢喜快乐，受因带，因要入王宫。你的子孙要刷接你的列祖，你要设立因在全地做王。我要给你的名，予万代纪念，所以万百姓要永永远远感谢你。